这刚满月，这四只小仙女就想爬出来了哈！你瞧这家伙，是不是想出来？你瞧他俩开心的，一直扒着想出来。哎呦，你看这小萌样，真是越长越好看。现在满月了，是不是？哎呦，你看他俩性格就比较乖一点，你看他俩就比较调皮一点。所以说呀，每一个小柴犬性格都是不一样的。呦，你看玩的多开心。是不是？这一只你看今天怎么了？那么乖。这一只呢是一个小妹妹，来让大家看一看。你看这一只小妹妹吃的、飞的、圆滚滚的，今天额外的乖啊。平常的话都比较调皮。你瞧这一群小舔狗，哎呀，把胳膊往这一放，都开始舔，舔来舔去。这小舔狗，这狗妈妈不在，你看这两只小家伙玩的还挺开心，是不是？哎呦，他俩都学会走路了，你看。像他俩就比较慢一点，是不是？走，来来来，走两步，让大家看一看。你看后腿明显的没劲，看到了吗？还一字马呢，是不是？你叫他俩学的走的都快。还是这个小柴犬好玩。呦，你瞧这家伙脾气还挺大，哼哼唧的，是不是？行了，你们在这玩吧，你瞧这小家伙都好玩的。